家好，今天我想和大家聊一下橘子皮和橙子皮。因为最近这个南方的雨水比较多，空气比较潮湿，也比较闷热，所以呢，这种冷热的交替导致很多人得上了咳嗽，就是感觉嗓子不舒服，痰也比较多。这种咳嗽呢，首先很多人想到的就是我能不能自己食疗一下？因为这种咳嗽它也不是上呼吸道感染，也不是什么病毒感染，所以呢，很多人首先想到的就是食疗，我自己能不能调整一下？在这个食疗过程中呢，很多朋友就喜欢用橘子皮泡水，或者呢用橙子皮泡水。那么在中医上，这个橘子皮和橙子皮到底有什么区别呢？这个橘子皮泡水和橙子皮泡水，它们之间到底有没有区别？因为它们闻起来味道还是比较相似的。中医上认为这个橘子皮它是性温的，很多人把橘子皮当作陈皮其实这个橘子皮和陈皮之间是有区别的。但是至少它们还是很相似的橙子皮则不同，橙子皮中医认为它是偏凉的，因此呢，如果我们受凉感冒引起的咳嗽呢，可以用橘子皮泡水；如果是热感冒引起的，就要用清热化痰的橙子皮泡水。有的朋友就要问了，这个寒性的咳嗽和热性的咳嗽是怎么区别的？是不是夏天就容易得这个热性的咳嗽是不是冬天呢就容易得这个寒性的咳嗽？这里我需要跟大家交代一下，主要有2点。第一点，寒性的咳嗽呢多卡白色的痰热性的咳嗽呢多卡黄色的痰，这是它们从基本上的是一个区别。第二点呢是比较重要的，就是寒性的咳嗽往往咳的时间久了，他嘴巴也很干，但是不想喝水，或者用水润一润嘴唇润一润这个咽部，就感觉足够了，他并不想喝太多的水。但是热性的咳嗽不行，他嘴巴干就想喝水，并且呢这种喝水呢还不解渴，就是觉得自己越喝水越想喝水这是这个寒性的咳嗽和热性的咳嗽之间的一个区别。那么新鲜的橘子皮和新鲜的橙子皮能不能直接泡水？这也是很多朋友喜欢问的一个话题。这是不可以的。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新鲜的橘子皮和新鲜的橙子皮里面的有机酸比较多，最好是晒干了以后这种有机酸的含量就会少很多，它的刺激性也会小很多。所以这个时候呢，你喝下去对着我们这个咽部它的刺激也比较小，另外对我们的胃刺激也比较小，这样呢就不会导致感觉老是自己胃里面有很多这种酸这种感觉。这个呢就是我所说的这个橘子皮和橙子皮泡水喝去食疗调理我们普通咳嗽的两者的之间的一个区别。如果大家有什么不明白的地方呢，请给我留言。今天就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